第134集，南朝陈，武帝陈霸先。陈武帝档案：生卒年公元503至公元559年，父亲是陈文赞，母亲董氏，后妃前皇后、张耀儿等，年号永定，在位时间公元557至公元559年，谥号武帝，庙号高祖，陵寝江苏万安陵。性格明达果敢，恭俭勤劳。陈霸先字兴国，小字法生，出生寒微，后因镇压胶州农民起义、征讨侯景等功劳升官，成为梁朝的大都督。迎立萧方智为帝后，陈霸先平定了各地叛乱，又打退北齐两次大规模的进犯，把梁朝的军政大权集于一身。公元557年，陈霸先废掉了静帝萧方智，代梁自立，成为南朝的开国皇帝。公元503年，陈霸先出生于吴兴下若里（今浙江湖州市长兴县）。虽然出身寒微，但他从小就胸怀大志。陈霸先不喜欢从事任何生产劳动，喜欢读史书与兵书，对一些韦侯、姑须、遁甲之术十分感兴趣。他身体高大魁梧，练得一身好武艺，再加上他长于谋略，处事明达果断，可谓是一个难得的少年英雄。最初，陈霸先只是乡中里司小官，后来怀着满腔报国之志的他，来到了梁都建康，做了一个看守油库的小吏。由于他能识文断字，陈霸先不久就担任了新虞侯萧应的传令官。陈霸先忠于职守，办事牢靠，受到了萧应的赏识。在大同年间，萧应被朝廷任命为吴兴太守，赴任时他指名带上陈霸先。后来，萧应转任广州刺史，推举陈霸先为中直兵参军。不久，陈霸先又出任西江都护、高要太守。公元544年，因胶州刺史萧咨对百姓暴虐，导致民心丧失。当地豪族李贲趁机联合其他几州豪杰起兵造反，赶走了胶州刺史萧咨。梁武帝命新州今广州新兴刺史娄子雄、高州今广东阳江旁刺史孙炯火速出兵镇压。但后来朝廷怀疑卢孙与李贲私通叛国，在广州将这两人赐死。这事激起了卢子雄部下将士的不满，周文玉、杜聪明等聚众哗变，围攻广州。广州刺史萧应急忙召陈霸先平乱。陈霸先率3000精兵赶到了广州，经过几次激战，大败叛军，迅速平定了叛乱。梁武帝萧衍听到叛乱已平的消息，十分高兴，立即下诏封陈霸先为直阁将军，还派画师前往广州，画下了陈霸先的像，以示表彰。公元545年，李贲仿梁朝制度，设置百官，自称越帝，反叛梁朝。朝廷封陈霸先为胶州司马，领武平太守，命他与胶州刺史杨日票共同征伐叛逆。陈霸先接到了朝廷旨意，立即招兵买马，修整兵器。次年6月，陈霸先率领讨伐大军到达胶州，李贲率3万人马在苏丽江口抗击。对阵李贲时，陈霸先身先士卒，率领大军冲锋陷阵，取得大胜。李贲兵败后，逃到了嘉宁县曲辽地区。曲辽到处是崇山峻岭，环境恶劣，陈霸先只好驻守在周围。后来，经过3年苦战，他终于除掉了以李贲为首的地方分裂势力，收复了胶、爱、德、利、明等数州，差不多是今天北越的全境。这次评判使陈霸先声名鹊起，
但由于当时的社会极其讲究家世出身，功勋卓著的陈霸先仍被梁武帝任命为西江都护、高要太守，只加了一个都七郡诸军事的军职。不过机会总是有的，陈霸先率兵回到高要不久，梁朝就爆发了侯景之乱。侯景原是东魏丞相高欢手下的一员大将，深得高欢的器重，被封为河南道大邢台都督十三州诸军事。高欢死后，侯景不服高欢的儿子高澄的统治，举兵反叛，并于公元547年2月投靠了梁朝。梁武帝派侄子萧元明领兵五万北伐东魏，接应侯景。但是萧元明与侯景都被打败，萧元明被俘，侯景逃到了寿阳（今安徽寿县）。不久，侯景又举兵反梁，包围了台城。由于梁国各路援军互相勾心斗角，大都观望不战，致使侯景终于攻破了攻城，软禁了梁武帝，立太子萧纲为傀儡皇帝。陈霸先率军到江陵，投到梁武帝第七子湘东王萧绎门下，取得了北伐的合法性。在战胜了各种地方割据势力后，陈霸先大军于公元551年6月发兵南康，沿赣江北下。公元552年，陈霸先南路征讨大军从豫章出发，与西路都督王僧辩会师。3月，在建康与侯景展开了大决战，终于彻底摧毁了侯景的势力。不久，萧绎在各路将士的劝进下，在江陵称帝。陈霸先因平乱有功，进位司空，镇守京口。公元554年9月，西魏发兵突袭江陵，王僧辩未及时救援，梁元帝萧绎被杀。陈霸先与王僧辩商议，迎立梁元帝第九子萧方智为帝。但是北齐高阳想趁梁国破败之时前来瓜分，于是又送萧元明回建康当皇帝，想以此使梁朝成为齐的附庸。开始王僧辩不同意，不过后来迫于北齐出兵施压，他也就顾不上陈霸先的劝阻，于公元555年5月迎立萧元明为帝，改立萧方智为皇太子。陈霸先由此与王僧辩产生了矛盾。9月，陈霸先在京口起兵突袭建康，杀死了王僧辩。萧元明见状，知道自己的皇帝位是保不住了，于是主动逊位。10月，陈霸先扶持萧方智复位，改元少泰。萧方智复位后，任命陈霸先为大都督，总摄梁朝军国大事。王僧辩死后，他的余部先后起兵反陈霸先。吴兴刺史杜堪与义兴太守韦载以及王僧辩的弟弟吴郡太守王僧智等都聚城抗击陈霸先。陈霸先派部将周文玉进攻义兴，出师不利，吃了败仗。韦载乘胜在城外聚水立仗，与周文玉对峙。陈霸先于是亲自东征，两天之内就把韦载在城外设的水栅拔去。然后陈霸先派韦载的族弟劝降了韦载。就在陈霸先离开建康不久，乔秦二州刺史徐嗣辉和南豫州刺史任约突然投降了北齐。在北齐的支持下，徐嗣辉、任约就率5000兵偷袭建康，占据了石头城，与留守台城的侯安都形成了相持的局面。11月，北齐派5000兵渡江占据姑熟（今安徽当涂），支援徐嗣辉、任约。不久，北齐又派安州刺史翟子崇、楚州刺史刘世荣、淮州刺史柳达摩等领兵万人从湖墅（今江苏南京长江北岸）渡江，向石头城送3万担米、1000多匹马。
面对北齐咄咄逼人的气势，陈霸先采纳了韦载的建议，先派周铁虎夜袭湖墅，烧毁了北齐船只千余艘，断绝了敌人的粮道。然后派人在大行（今南京镇淮桥东）修缮侯景固垒，派兵据守，保障与东部联系的运输线。齐军也在仓门、水南设栅栏据守。过了几天，陈霸先亲自率领精骑大败徐思辉。徐留下柳达摩守石头城，与人约去采石迎接北齐援军。